你有玩过海龟汤吗？没有我现在要说一个故事的小片段，你只能问是或不是、有或没有的问题来拼凑完整的故事。这是一个真实的台湾在地故事。有一天，阿明吃到山猪脚，然后他很内疚，就自杀了。开始。阿明有朋友吗？没有。那你有朋友吗？关你屁事哦！那个山猪有一只叫香蕉运资源给他吗？有。我知道了，故事应该是这样子吧。阿明当兵的时候偷带电冰箱进营区，但是被营长抓到后关禁闭。阿明偷偷的把智慧型手机也带进去，他在禁闭室里面到处打卡拍照。殊不知那间禁闭室是以前关战犯的监狱所改造而成的，很多被误判刑的冤魂都在里面。他那次自拍不小心也把以前的冤魂拍进去了，但他不知道要 take 谁。这个时候他耳边突然有人跟他讲：“我的账号是浩浩 sucks87。”于是他们就互加好友了。退伍后，阿明跟浩浩 sucks87 一起相约环岛。好巧不巧，他们来到了新店的幸福乐园。他们原本要买 Fast Pass， 可是阿明没有带够钱。这个时候，浩浩 sucks87 突然看到地上有一个红包。阿明警告浩浩 sucks87 说：“你只要捡起来就会被冥婚啊！”浩浩 sucks87 怒吼：“可以有免费的老婆，好红包不捡吗？”浩浩 sucks87 不顾一切的想要捡起红包，但他发现地上的红包不见了。没红包，有免费的老婆，我还会让你吗？阿明说。捡到红包的阿明抽出里面的东西，结果他手抽 SSR 红衣小女孩。阿明立刻就和红衣小女孩离婚了。新婚那几年过得非常愉快，红衣小女孩也变成了红衣轻手女。但阿明不解，为什么红衣轻手女要一直穿红色的衣服？因为红衣轻手女当时买红衣3件只要199，所以不小心买太多了。有一天，阿明跟红衣轻手女一起爬山。发生了山难，5天没吃东西的阿明突然产生了幻觉，把变胖30公斤的红衣轻手女的腿当成是山猪脚吃掉了。获救之后，他再次吃到山猪脚，可是那个味道却跟他连那时吃到的山猪脚味道不一样。他意识到他当时吃到的其实是红衣轻手女，所以很自责，自杀了。是这样子吧？不对啊，答错惩罚，震动仪 switch on。来 Webtoon 台湾联谊正宗 X 档案，动态音效恐怖漫画，不只让你看得到，也感受得到。所以答案到底是什么？